哎呀，老头子，你睡会儿吧。你真把我当成植物人了啊？这睡睡睡，这一天到晚就是吃了睡。我哪那么多觉啊？别看报纸了啊！靠上，靠上，靠上。也不知道有没有机会，我能不能看到咱儿子建功立业？老沈啊，你好好的，干嘛又提这个呀？不提了，不提了，啊！我去给你倒水去。干嘛那么客气，买那么多东西？我又不是卖给你的，快点。哎呀，别看了，那医生说的话，有的时候是夸大其词，不能全信。自欺欺人。我呀，就是拿它解解闷儿，这个东西吓不到我。哎呀，比起我那些牺牲您的战友，我是幸运儿，知足了。今天回来，我去给你开门去。妈，我回来了。扶我到客厅。哎呀，你就躺着吧。让你扶你就扶。倔老头。来，哎，来了来了来了。哎，妈。哎，阿姨。哎呦，林也来了，来来来，快进来快进来。进来吧。你这孩子，你怎么不早跟我说一声呢？没事儿，妈，林云又不是外人。对对对。哦，阿姨，这个是我买给叔叔的。哎，你带什么礼物啊？都是些营养品，对叔叔身体有好处。哎，来来来，谢谢谢谢。来来来，坐坐坐，快坐坐坐。爸，哦，我来了。哥。哎，林云，快坐快坐。爸，你身体怎么样了？好得很啊，一天比一天好，能吃能喝。哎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赶快给孩子洗点水果。哦，哎，阿姨，你坐下来跟鸿飞聊聊，我来去。在哪儿啊？哦，在厨房呢。哎，你坐，你坐。哎哎，好好好，你坐，你坐。他就是陪我来看看我爸。爸，你看上去精神好多了。怎么着？啊？你还嫌我不好啊？哎呀，老头子，你就不能跟儿子好好说话呀？我都习惯了。水果来啦！哎，谢谢。哎呀，来坐。叔叔，看到你身体好多了，我跟鸿飞也放心了。都不知道，鸿飞在队里担心您的身体，每天吃不下也睡不着的。怎么着？啊？你不好好训练，担心我糟老头子干什么？那谁让你是我爸呢？臭小子，我告诉你，啊，家里的事儿用不着你操心，你给我好好工作，多拿荣誉，啊。就算给我添了忧了，是是是，我知道了。阿姨，哎，没事。哎呦，叔叔，来吃根香蕉，补充点维生素。好，来。
上吧。要瞒着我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我是不愿拖累你，可你是我爸，我有权知道你的病情。你生了我，养了我，孝不能两全。在战场上，我从来没掉过队，也从来没拖累过战友。你是我儿子，但是在为党和国家工作的战线上，你也是我的战友，我也不能拖累你。如果是因为我耽误了你的工作，那是我的耻辱。是你的失职。好了，洪飞，你不要说了，你给我记住，家里头有你妈妈照顾，你必须好好工作，多拿荣誉，就算替我尽最大的孝，多抓一个罪犯，多做一件对社会有意义的事儿。只要我还有一口气，我会为你喝彩，会为你鼓掌。就算有一天我不在了，埋在地底下，你来看我的时候，你要拿着立功喜报当花线，献任我的坟头上，我也会含笑九泉，也可以在我老战友面前显摆显摆。你记住了吗？爸，你放心，信吧，你爸这有我呢，不用你操心啊。其实刚才你爸的话他没有说完，他是有话想对凌云说。我啊，凌云啊，哎，我和你沈叔叔都很喜欢你，你应该看得出来吧。
俩呢，也都老大不小的了。有些话不用我说，你们心里都应该明白。妈，妈是想说，你爸的日子不多了，要是能在他临走之前能看到你们俩有个结果，那该多好啊。妈，你别说了。阿姨，你的意思我们都明白。我和鸿飞一定会认真考虑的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我和你沈叔叔就盼着这一天呢。好了，我先回去了，你们慢走。阿姨再见。哎哎，知道了，慢走啊。刚才说你会考虑的，不然呢？你希望我断然拒绝吗？也就是说，你在安慰我吗？算是吧。算是。也就是说，有一部分是。那还有呢？我也确实非常认真地考虑过我们之间的问题。难道你没有？你就没有考虑过吗？我不否认。我考虑过，很认真的考虑过。那你告诉我，你考虑的答案。我没有结果，或者说，我不敢想象最终的结果。我理解。你爸爸刚才说忠孝不能两全，在猛虎突击队里爱情和事业也不能两全，真惨。所以我不敢想。你想离开小虎队吗？不想，绝不想。你呢？当然不想。所以我们之间注定没有结果。不，我们之间可能暂时没有结果，但是我们可以有承诺，彼此间最真挚、最忠诚的承诺。我们谁也不会离开小虎队，我们用彼此这份承诺来维系这份感情，用这份承诺互相鼓励，共同进步，到适当的时候开花结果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
我终于是看到了真相，为什么要让我看见？该发生的，早晚都会发生。 来，给你咖啡。谢谢。当今时代，还在用本子和笔记东西的人已经不多了，你是我见过唯一的一个，是不是觉得亲笔记下的东西会更有纪念意义啊？ 今天是个特殊的日子，爸爸送我的笔记本中最后一本第一篇日记。爸爸，您知道吗？我到现在还记得。
是一个星期天的早上，说好了要带我去动物园，可是刚准备出门，您的对讲机又响了。我知道，每次他一想起，我们的所有计划就全部会泡汤，这次也不例外。我拼命的哭，不放您走，可是您还是走了。那天早上，我恨透了您，我发誓我再也不会理您了。可是，您却连让我不理您的机会都没给我。没人告诉我和妈妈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我们被接到那座大院里，看到了好多好多的警察，每个人都在哭，看着我和妈妈哭，说着各种安慰人的话。那么多的人，那么多的话，我只听懂了一句，我再也没有爸爸了。爸爸，您就在那个星期天的上午，永远的离开了我和妈妈，您连一句告别的话都没有跟我们说。昨天晚上，您到特警支队对面的超市里买了整整一包日记本。您告诉您的徒弟龙飞虎，说把这些日记本送给我的女儿王静，让我每天都把心里话写在上面，等您回家的时候，您就可以看我的日记，看看您的宝贝女儿那天都做了什么，说了什么，想了什么。这样，您就能知道女儿在一天天长大，知道女儿喜欢什么，讨厌什么。就像您天天待在女儿身边一样。可是爸爸，我每天都在写，写满了一本又一本，我已经写到了最后一本。我的日记，您看过了吗？爸爸，我一直在找您，我找了您整整14年，终于找到了您，我多想您就真真切切地坐在我的身旁，看我写日记呀，爸爸。全是你啊。
都很喜欢哭吗？很奇怪吗？你怎么在这儿？跟踪我？我跟踪你干嘛？巧了，我出来逛街啊，天太热了，我想买杯咖啡提提神。刚走到这儿，正好碰到你了。真巧啊！你的日记啊？我这个人啊，比较感性，翻翻旧日记，想起了高中毕业的时候，一想到我那几个死党闺蜜啊，这眼泪就止不住哗哗往下流。何苗，来你见笑了啊！正常，可以理解。你本来就是一个重感情的人。啊，是啊是啊。哎，何苗，你喝什么吗？我请客。服务员，陶晶。何苗，你干嘛？我没欠你钱吧？你干嘛？没见过我吗？新郎官似的，嘿嘿，哥们儿今天就是新郎官。哎呀，杜卫兵，你今天要结婚呢？啊，哎呀，打报告了吗？啊，我们可都是要打报告的，要政审的呀。打什么报告啊？面儿都没见过。我去，杜卫兵，你还真网恋呢？啊，哥几个，你这长什么长什么呀？你全支队都知道了，你这，你以为全支队不知道啊？啊，行行行，坐下坐下。我说，你跟我说什么啊？捂不住了，全支队早就知道了。你还害羞啊？哎呀，真的假的？我什么事儿骗过你啊？不是，他们怎么能知道我网恋？是你自己说的呀！我说的。对呀，我什么时候？我是一个有故事的人。喂喂喂，你有对象了？远在天边。近在。别闹啊！我跟你可是队友。
网上。哇，网恋啊，也太潮了吧！哎，纸老虎，你什么时候开始网恋的？怎么我们大家都不知道啊？对呀，我保密工作做得好着呢。我不就是跟小虎队说了一下吗？段卫兵啊，段卫兵，你也是当过兵的人呐，啊？你想想，你这么一说，全支队能不知道吗？一传十，十传百，那全支队可不就全都知道了吗？那支队长知道吗？你说呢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你蒙我，蒙我。不可能。不可能。你都出汗了，你肯定说瞎话啊。吓死我了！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你就当不可能啊！哎，你就当我蒙你。哎，你现在要去见他呀？啊，等着我跟你一起去。哎哎哎哎，我见女网友，你给我干嘛去？怎么样，这下合适吗？啊？哎呀，段卫兵啊，这种新闻俺可见多了啊！见个女网友，结果见成了一条恐龙。俺今天就要看看你到底是怎么丢人的。你看看你这副嘴脸啊，赵哥。也许是个玩笑，也许是个笑话，也许。你跟踪我，就是想知道我爸爸是谁。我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只是觉得你很奇怪。奇怪？我知道，龙头他们虽然嘴上不说，心里却一直很关注你。我在想，你肯定是个有背景的人。你以为我爸是李刚？你以为我爸是当官的？我一开始真的有这个疑问。你弱不禁风，又是医学硕士，为什么非要跑到特警队来受虐呢？我在想，你肯定家里有背景，希望你走仕途，从特警起步，一步一步青云直上。你可真能幻想。我没想到的是，真相原来这么的残酷。现在你知道了，满意了吧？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爸是谁，跟我到底有什么关系呢？为什么我非要探个究竟呢？我现在觉得自己真的特别的无聊，也很无耻。我居然去探索你的隐私。这不是什么隐私，只是我不想告诉别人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知道的。知道点没什么，我为我父亲而骄傲。你还有什么事儿吗？如果没有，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我不会告诉别人的。无所谓，不要以为你知道了我什么秘密，我就会怕你似的。我从小到大都不会被人拿着，这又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我只是不想让你们知道，不想让他们知道，不想让任何人觉得我是因为父亲才受到什么照顾入警的。我理解，所以我不会告诉别人。我知道了，你是想听我说谢谢吗？不，我不要什么谢谢。那你到底什么事儿？我现在知道，你是一个孤独而脆弱的女孩，你的内心隐藏着巨大的伤痛，
这种伤痛让你无法承受，你必须以一种貌似坚硬的外壳来伪装自己。这种外壳貌似坚不可摧，其实……其实什么？其实不堪一击。你看错我了。你在嘴硬了。你在我面前就剩下嘴硬了。在你面前？我为什么一定要在你面前？何淼，我们是队友，是同事，所以我才会听你说这些话，否则我早就起身，或者请你起身了。对不起，我冒犯了你。谈不上。如果没有别的事儿，我想一个人静静。有什么事儿？我喜欢你。你发烧了？你不是说永远都不会喜欢我的吗？我过去是发烧了，现在退烧了。我喜欢你。可是，我不喜欢你啊。我知道，你原来那么对我是一种伪装，你知道我不会喜欢你的。那你还喜欢我？但我看穿了这层伪装，我才发现，你就是我喜欢的。你在写诗吗？不，我说的是真心话。陶晶，我喜欢你。别说这些好吗？我不想谈恋爱。我知道你心中的伤痕，但是你早晚还是要结婚的呀。我去，我还没说什么，你就说什么结婚啊？不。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真的不想谈恋爱。我会等，等到你真的喜欢我的那天。你相信我，我会一直等下去，等到你真的喜欢我。我会珍惜你，疼爱你，宠着你。我让你再吃一点的苦，我让你再受一点的伤，总有一天，你会被我打动的。秋冬再过几个，心中依然记得，记得当初的信念，那面盾牌的金色。秋冬再过几个，口中依然唱着，唱着不灭的友情，那份真挚的独特。我们的勇气化作了传说，一字一句都在风中镌刻。我们的青春换
光也为我们随声附和，我们的内心从再过几个，心中依然记得，记得当初的信念，那面盾牌的金色。秋冬再过几个，口中依然长着，长着不灭的友情，那份真挚的独特。